大家好，这里是小二微醺。今天我们来欣赏几首岳飞最经典的诗词。岳飞是家喻户晓的民族英雄，他的事迹呢，我们都非常的熟悉，但是呢，他的诗词呢，不一定能够读多少。下面我们来听一下。第一首，题青泥市萧四壁，雄气堂堂冠斗牛，誓将直节报君仇，斩除顽恶韩车驾，不问登坛万户侯。第二首，满江红，登黄鹤楼有感，遥望中原荒烟外，许多尘郭，想当年花遮柳户，凤楼龙阁，万岁山前竹翠绕，澎湖殿里真歌作，到而今铁骑满交戟，分尘恶，兵安在高峰恶，民安在田沟壑，叹江山如故，千葱寥落，何日请缨提锐旅，一边直渡清河洛，却归来再续汉阳游，骑黄雀。第三首，池州翠微亭，今年尘土满征衣，特特雄方上翠微，好水好山看不足，马蹄催趁月明归。第四首，满江红，写怀，怒发冲冠凭栏处，萧萧雨歇，抬望眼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，三十功名成于土，八千里露云和月，莫等闲白了少年头，空悲切，靖康耻犹未雪，臣子恨何时灭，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缺，壮志饥餐胡虏肉，笑谈渴饮匈奴血，待从头收拾旧山河，朝天阙。第五首，小重山，昨夜寒穷不住眠，昨夜寒穷不住眠，今回千里闷已三更，起来独行扰街行，人悄悄窗外月胧明，白首为功名，
旧山松竹老，祖归尘。欲将心事付瑶琴，知音少，弦断有谁听。